欢迎来到深研究所，今天来研究 Richard Meier 秩序美学，追求建筑空间清晰度。好，那我们来看 Richard Meier 秩序美学。我们来先看 Richard Meier 的介绍。好 ，Richard Meier 翻译成理查麦耶，他1934年出生在美国的纽泽西州。那他现年呢是89岁。在康奈尔大学建筑学学士后，他毕业之后呢，到这个纽约游学2年。1959年，在这个 SOM 还有这个马歇尔布鲁尔事务所工作。那1964年呢，在纽约呢，他就成立他的事务所。1969年的时候，举办这个 New York Five 纽约5，也称纽约5人组。那之后次年发表的5个建筑师。我们等一下会介绍。那1984年呢，他获得这个第6届的普利兹克建筑奖，当时他是50岁。那1989年呢，英国皇家建筑学会颁给他这个金牌。1995年，他当选美国的这个艺术跟科学研究院的研究员。那1997年呢，获得 AIA 就是美国建筑协会授予的金牌。2008年获得这个艺术与文学学院的这个建筑金奖。好，那我们看他的作品，他这个1965年他的这个自己的住宅，他们自家的这个 Richard Meier 住宅。那1965年呢，他也做了这个史密斯住宅，等一下我们会讲。那1967年才完工。那之后我们等一下会讲这个1971年他做的这个道格拉斯住宅，就是现在的这种国际样式被拿来说的这个住宅，被他们这个美国变成一个建筑的遗产，大家会去参观拜访的地方。然后之后他就设计了很多的有博物馆的，有这个图书馆，有住宅，有这种各种不同的大楼。那最后我们会再讲2个，就是一个是这个2014年到2018年完工的这个台北的这个豪宅55 Timeless 这个左摆的这个住宅大楼。然后2016年英国的这个牛津郡的这个住宅。今天主要讲这4个这个跟住宅有关的这个建筑。那我们说这个普利兹克奖他是第6位得主，第1位是这个 Philip Johnson 1979年开始，然后再来是路易斯巴拉干跟这个詹姆斯斯特林，然后第4位是凯文瑞奇，然后贝聿铭是第5位。之后有时间我们再讲一下贝聿铭。那 Richard Meier 是第6位。他又是50岁就得奖，所以是很厉害的这个建筑师。普利兹克奖的评委呢，颁给这个 Richard Meier 的时候，他说：“我们向 Richard Meier 致敬，表彰他对现代建筑精髓的这个执着追求。那他扩大了他的形式范围，使其呢能够满足我们这个时代的期望。那他对这个清晰度的追求，以及平衡这个光跟空间的实验中呢，他创造了个性化、充满活力还有原创的这个结构。”那他所取得的成就，只是我们从他的画板上期待的引人注目的新体验的序幕。我们等一下会来讲，说明一下这个清晰度这个部分。好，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这个 New York Five 白派，也叫做白派、白色派，也叫纽约5人组。那他们的这个设计思想跟这个理论呢，是深受这个风格派跟可布西耶的这个影响，对纯净的这个建筑空间然后体量跟阳光下的立体主义构图、光影变化十分的偏爱，所以可以称为是这种早期现代主义建筑的复兴主义。好，那这5个呢建筑师呢，分别有这个 Peter Eastman 艾斯曼，然后格雷夫斯 Michael Graves， 然后格瓦斯梅 Charles Gowsme， 然后这个海杜克 John Hajduk，还有这个麦耶，就是 Richard Meier。你们看他的这个建筑，这个 Peter Eastman 的设计呢，都用这个方块来做研究，然后做这个有点像解构主义这样子的，但是是用方块来做。那再来是 Michael Graves， 他是这个后现代主义的这个代表人物。你看他的建筑是把以前的一些符号，传统的那一种注释符号用在这个建筑墙面上面。再来是 Gowsme， 这个格瓦斯梅他的这个建筑也是很现代，然后他会把他
这个量感呢、体量感呢，特别强化这个建筑的体量感。再来是 John Hejduk 他的这个建筑其实不多，他都是写很多理论，跟这个立体主义还有这个建筑的教学有关的一些理论。那他这个建筑也是用体量跟这个空间的关系形成的这种前后距离，还有用不同的颜色去区分这个空间的这个关系机能。那再来就是 Richard Meier 的，这是道格拉斯住宅。那我们今天会来讲解这个部分。好，那空间的这个清晰度呢，我把它整理出有几个部分，一个是材料的部分，一个是秩序。因为你很清晰的时候，你在你的这个建筑材料跟建筑的这个运用上面，你是怎么样的一种关系？然后你在这个清晰上面讲的就是一种秩序，你有很强的秩序感，那你觉得这个空间就是很清楚明白的。再来，这个结构是建筑主要的这个支架，主要的这个骨干，那你这个结构也会很清楚的看到。再来是一个动线，尤其是这种垂直动线，在建筑中的这个垂直的这些楼梯跟坡道，它会很清晰的在我们的建筑上面看出来。所以它的这个清晰度表现在材料上面，它运用这个白色，然后运用很透的玻璃，超白的玻璃。非常像现在的玻璃是偏有点绿色或蓝色的这种玻璃，那它使用的玻璃会用到超白的，几乎是没有颜色的玻璃，因此它建筑可以看到室内看得很清晰。再来是很细致的这种构件，这种铁框啊、铁件啊、格栅呀，然后用在它的窗框、门框这方面的这个构件都非常的细致、很细。那在秩序方面呢，它在平面呢跟立面的分割呢，都会用这个模具化的方式，然后很规整的去分割它的这个平立面。我们等一下可以看到。然后在结构方面呢，它喜欢用圆柱，把圆柱表现出来，在我们建筑的这个立面的退缩的这个立面的这个结构上面用圆柱来表现，然后其他是用这个墙体来表现它的结构。那动线方面呢，我们刚刚说的这个楼梯跟这个坡道，延伸到这个不同楼层的这个楼梯的这种垂直动线，它会表现在建筑的外面或者建筑里面很明显的地方，让你看到这个垂直动线。所以空间里面的这个清晰度呢，会表现在这4个部分上面。那刚刚也有他这个 Richard Meier， 他其实也有说这个白色是他最喜欢的这个颜色，因为白色可以反映自然，然后白色也是纯粹的、简单的。其实建筑师他也不见得完全都是白的，虽然是白派，他也有用过木头的这个颜色，他也有用过。近期也有业主要他设计这个黑色的大楼，他也设计一栋黑色的这个大楼住宅。好，那我们来看史密斯住宅。史密斯住宅呢，你看它是2个块体在这个空间里面。那现代主义的这个表现呢，会把这个阴影的关系，然后这种体量的关系，用阴影表现在它的这个平面图上面，甚至在你看建筑的这个立面上面，就像一个立体的雕塑，然后被挖掉的这样子的一种建筑构成。那这个建筑构成呢，就被大家当作是一种国际风格，意思就是说这样子的一个建筑，它其实可以放在任何地方都是成立的。那从这个照片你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透明度，你可以看到这个空间里面，看到室内里面，还有看到它的结构的这个关系。所以这种清晰度呢，我刚刚说这个表现在它的这个材料上面，白色的，还有它的玻璃，还有它的这个分割上面，地面分割、平面分割，它的动线结构都是非常的清楚明白的。那你再看它的这个另外一个角度看，它这个体量关系呢非常清楚，就是后面是这个私密的空间，前面是一个开放的，然后开放的那个玻璃呢，它做分割，前半部呢做一个很通透的这种效果，可以让你看进去它的建筑里面这么清晰的构成，它的动线还有它的结构都很清楚的被表达出来，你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到它建筑的结构，还有建筑的这个动线，甚至它的这些机能，像它这个火炉、壁炉的这个机能的这个排烟啊、烟管，你就很清楚看到这个机能被表现出来在外面这里。好，那我们继续来说明道格拉斯住宅是更就是体量更大。那你看它的这个建筑，它也是你很清晰看到它的这个前半部的公共的空间，还有后面的这个比较私密的这个后面的这个卧室空间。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平面图哈，它这个1、2、3层的这个平面图，然后我们拿这个
2楼的这个平面图来分析一下。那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梁柱的关系，就是说它这个柱子还有它这个划分的部分，它前面的这个空间跟后面的这个空间，还有左右边的这个等距，你看它是很这个大小是一样的，左右一样大，然后这个前后的这个块体也是一样大。那分割的时候呢，前面这边是一个开放空间，后面它这边是一个私密的空间。那后面的这个部分它有这个房间，还有这个厕所，所以它在分割的上面后半部的部分呢，它就不是用柱子，是用这个结构墙的部分。所以后面这个部分呢，再分割一次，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分割的这个效果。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模型上面呢，也是很清楚的，就是说它的这个前半部的这个地方。还有它后半部的这个卧室的区块，还有它的动线，还有它的这个机能的部分，这个算是设备，就是这个壁炉的这个设备。那这个设备的功能你也很清楚看得到，所以这个建筑的这个结构呢，你其实一看就很清楚知道它前面的这个就是这个梁柱的这个结构，跟后面的这个墙体的这个结构，再来这个动线的。关系内部跟外部的这个动线，跟它的这个立面跟这个平面的这个分割的这个关系，它也是这个秩序感非常强的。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立面，所以你看立面的这个部分，它的这个楼板的关系，还有它的这个刚刚说的这个结构的关系，跟它的这个划分，你看它划分出这一些。开动的这个部分的这个关系呢，都是非常的清楚。这个楼板，然后这个它挖洞的这个部分，还有这个左右边的这个地方，那它这样子的一个构成呢，就非常的有这个秩序感。它在它的这个建筑里面，好，然后这个刚刚看的是这个。房间的这个空间，那现在看到的是外立面的这个部分，那外立面的部分也是，就是它分割的时候，你看那个楼板的地方，它的这个窗呢，就是跟着这个楼板这个分割对在一起的，然后这个其他的这个部分呢，也是根据它的这个，就是它的这个平面呢跟立面的关系呢，把它分割出来。所以它的这个秩序呢，跟分割的就很强，因为从我们刚刚的平面呢，在延伸到立面来的时候呢，它的这个分割线呢，就会非常的这种清楚。好，那我们看一下它室内的这个效果。那它在室内的地方，它其实还有为了这个采光呢，它还有这个挖了一些洞，让采光由上往下来。那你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结构，还有它的窗框跟它的这个玻璃。还有它室内的这个不同楼层的这个关系的效果，然后全部是白色的这样子的一个构成，很现代。那当然，这个地上是用木地板的这个材料，这个原木色，那其他全部都是这个白色的。好，那换另外一个角度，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外部的这个楼梯，连贯在它的室外，也变成它的这个建筑的一个。装饰物一样的这个造型。好，那我们来看这个牛津郡这个住宅哈，2016年的时候所设计的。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牛津郡住宅的时候，在平面上面的这个分割，它就已经非常的都是用块体一块一块的这样子的秩序呢，这种方格来做这个它的这个设计的分割。你可以看到它前面的这个。梁柱的关系，还有它这个后面这个分割的关系，很有秩序感。那这个秩序感呢，也可以我们之前说的这个康波巴艾萨他的作品，他也其实用这个方格的方式来做设计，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的这个上次说的这个康波巴艾萨他的作品。好，那这样子的一个平面呢，它用在它的立面的时候呢，你也可以看到这个立面。的关系，那我们把它再做一个整理，它的这个分割，还有它的这个分割完之后做的这个石墙的这个部分，还有呢，你看到这个分割的地方，它这个地方是一个大块的，然后连过来的这样的一个块体，那这边是一个小块的，所以它
为了要平衡呢，它上面这边做了很多的这个细格栅，所以这样建筑就有一个平衡。它左右当然是一个平衡的关系。这个分割的时候就是这样子，所以在做这个分割的时候呢，就是为了这个左右的这个平衡呢，它也在这个构成上面呢，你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种比例跟构成关系。好，那在它的模型表现上就是这样子。当然，这个模型是他之前的这个研究的时候模型，他后来这个建筑的这个比例关系就不是这个样子。但是这是它的这个构成，可以看到最后的这个立面，它就是我们刚刚画的那个立面，一样很清楚的看得到，说它的这个柱子呢是在它的圆柱在它的后面，然后立面上面是有一种造型的变化。有一种虚实的这个关系，然后再加上它这个细的这个线条构成它的这一个空间的这种层次，所以它的空间呢是有很多的这种层次，还有很多的这种虚实关系，还有这种比例的关系。所以它在它的空间里面，我们可以学习到这种现代建筑在思考这个建筑的时候，它的这种比例，然后它的这种线条，还有它的这个机能上面的清楚。比如说它这个动线上面的这个楼梯呢，会让你看得很清楚。还有在现代建筑里面，楼梯就变成是一个装饰，所以这个楼梯呢，会让你很清楚的看到，而且在使用上面呢，你很清楚知道你的这个垂直动线在哪边，这样子的一个机能。好，那我们再看室内的这个效果，就很有这个现代感十足。这种现代感是因为它很清晰的这个动线，还有它的这个分割比例、线条组成的。那它的细节上面呢，它就有细细的这种细框，很大片的这个玻璃，穿透的玻璃，还有一些很细致的这种格栅，这种细的这种铁件、扶手、栏杆构成的这样的一种现代风格很强烈的这种建筑，很清晰透明。穿透，然后很舒服的这样的一种空间。最近呢，在台湾在疫情前设计完工的这个卓柏呢，在台北市，那它这个销售好像也到目前为止好像也销售到7-8成了。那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建筑的这种关系啊，它的这个分割，还有它的这种立体的关系。我们刚刚用这个施工图啊，这个立面跟平面图来分析，在它的这个建筑的这个本身，你就可以看到很清楚的这种分割。那换个角度看，它这个立面更是这样子的一个很清楚的分割，然后连它的这个使用的这个白色的这个铝板的分割，也是跟它的这个建筑不同楼层的这个分割线都是整合，而且是对在一起的。为了要让它的这些线条呢，能够跟它的建筑整个被规整对在一起，其实是要很好的这种施工，才能把这个线条都把它这些施工缝都可以整合在一起。好，所以平面图你可以看到，一样跟刚刚的分析一样，就是前面它是柱子，后面是这个结构墙的部分，这样子的一个建筑的这种关系。那立面上面你就可以看到它，你看它一块一块的这个分割。楼板跟它的这个空间，就是不同的这个楼层的楼板的这个分割都非常的清楚，然后阴影的这个关系跟建筑的关系呢，所以它的建筑呢，你就会感觉到很轻巧，而且很多的这种层次在它的建筑里面，它的建筑就会让你感觉到非常的有层次感，而且非常的这种轻盈，然后非常的穿透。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细节，这个柱子，然后一样把这个楼梯呢外露出来，然后它这个屋顶呢，你还可以看到这个101大楼，所以这栋建筑跟101其实是有点对话。然后这个它的大厅呢，还有很多的艺术品跟装置整合在一起，然后它的这个圆柱也变成是它的这个空间的一个装饰，这个结构本身呢，也像是一个装饰一样，在它的空间里面。这个室内因为用很细的这个窗框，特别细的窗框，所以你看出去的时候，你的视觉呢就不会被这个窗框阻挡，那这个窗框就变成是一个比较漂亮的线条在这个空间上被运用。好，那我们今天讲这个秩序美学，追求建筑空间的清晰度，所以我们再来复习一下，就是它的这个材料呢，它有用到这个白色的铝板、白色的这个漆，然后玻璃，然后它的这个细的构件，然后它的秩序上面呢，运用在平面这个立面上面的这些分割呢，是它很有秩序感的构成。那它的结构呢是用
在立面上面用圆柱，很像可布斯叶的这个圆的柱式，然后后面是用这种墙体的方式的这个结构构成它的这个建筑。然后动线呢，它这个楼梯跟坡道呢是很明显看到它的这个垂直动线被你这种垂直动线是很清晰的看到的。那我们追求建筑的空间的这种清晰度呢，我们也可以运用到其他的这个建筑类型，还有运用到我们做室内的时候做的这个分割跟这个空间的这个关系，都可以拿来做一个学习。那下次我们来学习一下小户型的改造，怎么去思考这种小户型。那我们来看这个29米平方跟小于29米平方这样子的空间，那我们学习4个不同的设计师他们来改造这种小户型的时候，他们是怎么样来思考的，然后我们来学习，下礼拜见。